媳妇儿，我送你个礼物。哎呀，拿着。地球仪呀？不，这不是地球仪，我送你的是全世界。不是，你的世界也太小了吧？大小无所谓，主要是你的世界太黑暗了，需要一个灯泡来照亮它。这儿呢？媳妇儿，你亲我一下，你撒个娇，我不就不闹了吗？行，真的吗？啊，瞅你这嘴油了麻花的！哎呀，别说了。媳妇儿，再亲一口。别给我上脸啊！一天天能不能少整那些没用的？你叭叭的，亲一下真费劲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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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闹，闹啥呀？哎，一百，真变了！您好，请输入您需要的老婆类型。我的妈呀，那么灵吗？哎呀，知道这是啥不？开三路，这玩意儿抹在我嘴上，只要我亲我老婆一下，她就会对我百依百顺，我说啥她干啥，绝不和我整事儿，好使没？妈呀，啊，还选择老婆类型，啊，这回我得好好想想了，选择老婆类。你给我来个温柔贤惠型。您回来了，您辛苦了。没有到门口迎接您，真是对不起呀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那个，给我拿瓶水。哎。再给我捶捶腿。哎。王思梦，王思梦，你也有今天。这条腿，哎呀，倍儿爽啊！就这个 feel 倍儿爽。行了行了，差不多就起来吧啊！我去给您泡茶。行行行，我去给您做饭。好好好，思梦给您添麻烦了。我媳妇，这两天我有点身体不好。您慢慢就习惯了。媳妇，我不给你磕头就很满足了。我去给您洗衣服。我自己能洗。我给您挠痒痒。我自己能挠。你不要太客气了。这腰酸，我怕您疼了。行。哎呀，咋不磕死我呢？哎呀。这天天谁能受得了啊？换一个，哎，你给我表演个小节目，来个能歌善舞型。女高音独唱。最美不过夕阳红。别唱了！我的妈呀！一首歌给我唱到黄昏恋了，太老了。不好意思，老公，给您换一个。行。门前大桥下有个伊人。咋的？你唱的东一耙西一臊子的？这都啥歌呀？这不能唱个浪漫点的吗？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知道我们老的哪也去不了啊，嗨呼嗨呀，那你还一人把我当成兜里的宝，嗨呼嗨，嗨呼嗨，嗨呼嗨，这是不是谁给谁唱呢？谁给谁唱呢？这样吧，给我跳支舞吧。
这是作死啊我。我可不要能哥上午去。哎呀，好不容易找出点饭，咔吧就给你摔丢了。哎，要说这女人呐，还真就是小鸟依人一点。你给我来个撒娇可爱型。老公，人家都想死你了啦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类型好啊。老公，人家想喝水水。老公给你拿。人家扭不开了啦。老公给你拧。哇，我还行。哦，水冰冰，人家好冷冷哦。老公抱抱。老公抱你。人家要公主抱。老公抱。老公，人家要你抱着我转圈圈。好，咱转圈圈。哎呀，哇哦哇哦，老公再一圈圈。行，哎呀妈呀，再来一圈圈啊。圈哇哦哇哦，咱上哪儿玩啊？带我去环游世界。还带你环游世界？我还带你飞得了呗。哇，老公你好厉害哦，你还要带我飞。呀，妈，真好真好，再亲一个。不是，我带你飞。往哪飞？他是不是刚才亲我了？哎呦，对啊，媳妇儿，可能是你的世界又黑暗了，需要一个灯泡来照亮你。这儿呢？哪儿呢？